简历我就不看了，每人一分钟，让我记住你们。抖音看多了吧？摔手机这样过时了。太没心都。抱歉，睡过头了，没赶上面试时间。很好，我记住你了，明天来上班吧。哟，爱迟到的毛病还是不改。哇，你真的是我高中同桌那个叮当吗？别叫我的外号，特别是在公司。生分的不是，你也可以叫我大熊啊。我们哆啦 A 梦组合是时候重出江湖了。李杰兄，这里是在公司，不是在学校，正经点。拿着。一直带着，别迟到。手表，叮当猫，你过分了啊！我是那种不熟。这不是叮当吗？怎么，公司破产来这边上班的？这谁啊？前追求者，上次公司差点破产，他就消失了，可能还不知道我搬过来了吧。所以当时你送给我的那辆跑车和别墅，就准备送给他了吗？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闭嘴！我说我公司破产，那只是一个考验，你不过通过考验而已。猫，其实。我还是爱你的，当时只是有不得已的苦衷。滚，走。他哪来的水呀、啊？哎，叮当猫，我们前台那个漂亮小姐姐呢？今天怎么没看到了？叫我丁总，不好好工作，问那么多干嘛？不是，我作为你的助理，对公司的人事调动应该有个基本的了解。他被我调的人事不全。甚至某些人啊，天天不务正业，影响前台小姐姐上班，还影响公司形象。哎，我怎么感觉你在说我？我说的就是你。公司内部禁止员工谈恋爱，你给我注意点。多心不义必自毙，你也单身，小心喜欢上公司的人。我怎么可能？哦，眼神飘忽，有问题，你一定喜欢上了公司的人了。快说说是谁啊？真想知道。快说啊。他长得和你一样丑，一样笨。我认识他的时间。还有这么一个人，我们高中同学吗？我立刻去找前台小姐姐查一下，看看到底是谁。哎，站住！丁总，前台小姐姐怎么又不见了？我还没查出你喜欢的人是谁呢。他已经不在人世。什么？不在人世了？这昨天还好好的、啊。还不是你害的，天天影响他上班。就因为这样，你也太狠了吧？他那么可爱，你也下不了手，我要报警。我要揭发你！鬼鬼鬼啊！你鬼叫什么？是前台小姐姐，她变鬼来找你了。你没发烧吧？她工作不认真，被我调进人事部，暂时让她负责公司的清洁工作。要不是你总骚扰她，她不会这么惨。你手表呢？干嘛不戴？哎，别提了，被朋友的小孩弄坏了。还有我卧室里一套漫威英雄手办也毁了，几千块大洋呢？几千块？那劳力士8万多呢？啥？那不是1-2百块钱的高仿货吗？你是不是傻？那他赔你钱了吗？没有啊，朋友一场，他不提我也不好主动要啊。这样的朋友不要也罢。带孩子出去串门，孩子都管不住，干脆别带。自己家孩子什么拆迁能力，心里没点逼数。孩子嘛，家里宠溺过头了，都这样。这不是宠溺问题，这是家教和素质的缺失。没有家教才会乱碰别人家东西，没有素质才会弄坏别人家东西，一点都不提赔偿，也不觉得愧疚。你朋友这一次如果好好把孩子教育了，那孩子下次还知道收敛，知道这样是不对的。不然啊，他就仗着自己年纪小，为所欲为，也不知道自己做错。丁总，下班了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站住！你晚上什么事儿？没有吧？我可不加班啊，我手头上的工作都做好了。你有没点出息啊？我又不是让你加班，我加班也是有工资的。瞎激动什么？那你想干嘛？我要减肥，陪我跑步。拒绝！你说你都瘦成这样了，孩子，再减就成干尸了。拒绝无效，我之前88斤，现在91斤，我可不能让我自己超过90斤。你们女人怎么想的？
就你这身高没有100斤像话吗？其实男人都喜欢微胖的女生。你喜欢微胖的？那好啊，我带你吃带鱼大肉。哦，请客，你买。哎，等等等等等，我没钱，而且大鱼大肉的，你又不怕胖了？你管我，没钱没事，我先付，然后从你工资里边扣。What？怎么了？一路上跟个受气的小媳妇儿一样。怎么了？刚才那猥琐的家伙是大客户没错，可是你也不必这样牺牲自己吧？他很帅哎，哪里猥琐啊？都动手动脚了还不猥琐？你吃醋了？滚蛋！吃哪门子醋？同学你小，不想看到你堕落。哦，他今天晚上约我去酒店谈一个合作，你不用跟着。什么？酒店？那我更要跟着了。哦，那你订一个西餐厅吧，我们吃完饭逛逛街看看电影，顺便在我家附近的小酒吧小酌一下。不是，那客户呢？不见了吗？没心情了，反正见不见都无所谓。怎么忽然就不顺眼了？奇奇怪怪的。先说好，晚上不算加班了。哎，知道了啦，反正晚上你请客，钱从你工资里扣。又扣了。曾总，你找我啊？昨晚我喝醉了，你送我回去的。那还能有谁？我还被你吐了一身呢，回去洗得我自己都快吐了。你把我一个人丢在床上了？是啊，不然呢？你还是不是男人？我怎么不是男人了？你们楼电梯坏了，我扛着你上18层楼都不带喘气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自己也吐了一身，好吧？你就不能把我衣服换一下呀？再说，竟然用毛巾，那我更不满意呀，丢在床上。喂。你就穿一件短袖，我怎么把你换？那我都喝醉了，你留下来照顾我。孤男寡女的共处一室不太好吧？你是真的傻还是假傻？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对了，昨天你骗我，那个大客户其实是个假小子，还是你闺蜜？我就说他怎么那么娘炮。我也没说他是男的呀。你怎出去？我滚！丁当，你可得好好管管了。他们既然私底下说我高中就暗恋你，还说是你上次聚餐喝多了说漏嘴的。胡说，我怎么可能说这种话，这一定是诽谤造谣，一定得严惩。就是呢，我现在就把他们叫进来跟你对质。哎，站住。怎么了？哎，那个是这样子的哈，这只是一个小事而已，没必要兴师动众的，哎，影响大家上班，所以这事儿吧，就算了啊。怎么能就这么算了？他们这样乱说，要是被人事小姐姐听到了，那我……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啊，我刚才有说什么吗？我给忘了，自己。哦，我还有份文件没处理，我先去忙了。站住！如果我和人事小姐姐一同掉进海里，你先救谁呀？那我就学那西楚霸王，只问庐江，先死在你们面前。哎呦我的妈！等一下，你晚上加班吗？不用吧。我朋友新开了一家火锅店，请我去，你跟我一起去吧。我晚上没空。你个死宅单身狗，晚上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晚上约人了。哦，晚上约了人事小姐姐。不是，你别瞎猜啊。行，那你把那个人事小姐姐叫过来一下。叫她干嘛？我真没约她。我只是安排她晚上加班一下，顺便跟她聊一聊你高中是怎么暗恋我的，再给她读一读你给我写的情书。What the？ 丁大猫，你过分了！我什么时候暗恋你了？更别说给你写情书了。私底下不都这么穿的吗？而且你暗没暗恋我，只有你自己知道。你不说，我怎么知道？反正他们都说你喜欢我。至于情书嘛，我以前确实收了不少，内容啊，我都记得。你算你狠，晚上几点出发？下班就走。你听我说，那些都是谣传。我承认高中对他有一点超越朋友的感觉，但也没有到达暗恋的程度啊。后来毕了业就更没。丁总，你怎么没声音啊？啊，丁总总，丁总总。我听说有人高中时候就对我有感觉啊。是吗？谁年纪轻轻就瞎了眼了？让他出来，我打醒他。看清楚了吗？下手重一点啊！要不要搬你啊？陌上人如玉，公子世如霜。哇哦，这是哪来的奇男子？剑眉横天，目影星辰。若举觞白眼望青天，
你脚如玉树临风前啊。要脸不要啊，这貌似潘安的脸有谁不要。哎呦我的妈。